我们的口号是计时录下，奋勇向前，排除万难。行游路上计时录下。主角：鸟巢冷拌面。配角：红酒涮火腿肠。友情客串也算。导演：德里克·宋。动场有感，武有感，动长有感，行有感。今天是2024年10月25日，是索赔非法诈骗团伙 TikTok Shop $1亿美金的第33天，没有收到回应。预测骗子们正在筹划切割新旧商家联系，以便更好地压榨掠夺新的商家。小心上当受骗，防火防盗防 TikTok Shop。强买行为在各个国家都是非法行为，在商城里却成为了压榨掠夺商家的手段和借口。这是赤裸裸地以非法强买为借口的金融诈骗。希望受害商家们联合起来，冤有头，债有主，追击骗子。TikTok Shop 策划组。5倍速度中。左边160克红酒涮火腿肠，价格为1480韩币，1万韩币等于7.3美元。右边也算2500。162克是鸟巢冷拌面，6650。Nice.